给你凉菜好了。哎，嫂子，那啥，你别忙活了，嫂子，你热不热？是有点热，很闷。啊，是吧，嫂子？那坐着，再喝点吧。我还有活呢，我先不喝。不是，你来人，我帮你忙活呗，讲讲。那行。哎，那嫂子，你坐着，我给你倒一杯来，喝口吧，嫂子。啊。哎，嫂子，你这么喝我好像喝不过你呢。那我懒得喝过你。不是嫂子，那我喝多了咋整？睡觉啊。不是，我喝多还变身呢。回家睡觉。那你不得给我送回去吗？不知道你家在哪儿。那嫂子，你给我离你家睡觉了。我想得美。不是，我也不能沦落街头啊。再一个，借酒劲，老弟跟你说事行吗，嫂子？什么事？你看啊，我在这儿吃饺子也吃好年了吧？咱俩也认识好几年了吧？完，老弟也跟你说事儿。来嫂，老弟欠这些年的小钱能不能不要了？这事儿啊？啊，咋了？你自己喝吧。不是，咋的了，嫂子？不是，不是啥，不喝了，好吗？你喝完酒以后，你不喝了，我干活。啊，那行吧，嫂子。再整一口吧。不整。